三甲来讲，今仔日的经课记载伫新约路加福音第七章第30节到50节。那回圣经是第75页，安回圣经是100页。是用路加福音第七章第38节。这是有关一个有罪有人人，伊得到下面的故事。第36节，有一个法利赛人请耶稣三脚者，伊就入法利赛人厝坐倒。拄当城内有一个歹有人人，在伊坐倒伫法利赛人厝，就带着香油的玉环来，徛伫耶稣的后壁，徛伊的脚底底下。有目屎滴答伊的脚，就用伊的头毛擦伊，佮接接浸伊的脚，用汤油抹伊。请耶稣的法利赛人看见安尼，心内咧想讲：这个人若是先知，的确会知讲伊的人是甚物人，佮是甚物号的有钱人，就是歹人。耶稣跟你讲，西门，我有话要甲你讲。西门讲，先生，请你讲。伊就讲，某一个债主有两个欠伊的债，一个欠伊500个银仔，一个欠伊50个。因既然无通还，债主就赦免因两人，安尼就得一个人较疼债主。西门跟你讲。我打算是迄个，予伊下面较济迄个。耶稣甲伊讲：“你所断的是对。”就回头向有钱人甲西门讲：“你看七号有钱人无？我入你的厝，你无用水，予我洗脚。若是伊是用目屎滴答我的脚，用头毛擦伊，你无甲我浸，独独伊对我进来的时阵浸我的脚，无错。”第46节，你不用油抹我的头壳，那是伊用香油抹我的脚，所以我甲你讲，伊最已经下面，因为伊的疼是济，那是得着下面济的少的，伊的疼也是少。就甲有钱人讲，你的罪已经赦。当地的人先来讲，这个在下罪的人是啥物人？耶稣对有钱人讲：“你的信救你，做你安心得到去。”这是上主的话。